出来。对，下次选歌再注意一点。刚刚讲的那些呢，你可能就再修正一下，也是会不错的。谢谢你，谢谢，谢谢 Cherry。接下来换阿坎，最后一位参赛者阿坎，听说有着惊人的才艺啊，到底会带来什么的表演呢？赶快看下去就知道啦。15岁，我今天呢要带来自己的自编舞，叫做《疯狂的阿呆》，谢谢。今天甄选的丫头参赛者会带来什么样令人惊艳的演出呢？丢掉你的遥控器哈，不要给我乱转台。Hi, Bobby. Hi, Kim. You are so good. Jump in. I'm a Bobby girl in the Bobby world, laughing plastic. It's fantastic.还在装俏皮可爱，太反差了！你太反差了！我刚才转错，吓到了！这是特殊才能呢。其实我在那个装镜的时候，你有来吗？对不对？其实他已经让现场所有参赛者都吓傻眼了，你知道吗？关节对，因为而且我觉得今天你比较另类耶，这个音乐是后来又改的，是不是？嗨。嗨嗨，难怪我想，而且他穿着古装，然后再配上这种音乐，然后再表演软骨功，我真的觉得整个是很跳痛。对，但我只是有一个建议啦，就是其实你有特殊才艺，但是会觉得跟这个音乐连结度太低了啦。就是说，其实我的建议是在这个音乐里面呢，你配合你刚刚那个软骨功以外，你可以设计一些点，是中间的一些点，然后。变趣味一点，好玩一点，就除了让别人会惊讶以外，因为你有特殊的才能，让人家会吓一跳以外，那哪一些东西是一点趣点？你知道我的意思吗？就是有一些高低起伏的那个感觉，因为你选的是这样子的歌啊，对，就把所有压箱宝会的一些移动关节的程式都在这个表演显现无疑啊，怎么样？我觉得他其实一个表演来讲，我觉得让我感觉到大法师莅临，真的是，因为我觉得其实我刚才，我觉得他表演这个真的就是很多年的功夫了，而且我觉得你看一开始在倒立的时候，我就知道你眼睛为什么会这么大了，那个眼睛快爆出来了，这样，对，这因为我觉得其实尤其是脑压的部分，尤其是在身材部分，然后我觉得其实在你的音乐配合上，刚才 Andy 哥有说，然后我觉得其实你认真就很厉害了，我觉得你一点刚才他其实这个音乐是有点有趣。有趣，但是你其实你表演来讲并不有趣，懂我意思吗？并不好玩，不好玩。它不是那种搞笑的方法，而且是你看到你很认真，然后穿着马褂在。那你刚刚有在笑哎？我有在笑，对。但是我就觉得奇怪，怎么这个人那么厉害，还要搞成这样？你懂我意思吗？就是只是我通常我们看到一个很好的表演来讲，除非是这个人没有东西，他可能会用像我可能会用什么东西来补我不足的地方。那我觉得你其实软骨功跟这部分已经相当的好，就像刚才。你可以选择一个很好的音乐，很好的情境。例如说，你如果是印度的音乐，然后加上有一点点节奏性的东西，然后卡拍子做那些变化，哇，你真的会吓死我们啊！那我觉得下次在音乐的跟主题的选择上，可以再严密一点，就真的会吓到所有的人。
阿肯，你是透过什么样的管道想要来报名黑社会？我刚开始啊，是我们班有两个同学，对啊。谁准你软骨功还装嗲声的？没有，我没有嗲声嘛。你还？哎呦，很亲切的，那竹北以南都会拿呢。你那，就同学就推荐你来是不是？就我们三个一起来报名。那另外两个呢？他们不见了。不见了。他们。奥子，关我什么事？所以现在就剩你进决赛这样子。对啊。为什么会想要来参加黑社会？想要充实自己，对啊，然后想展现，对啊。但是你说你另外两个同学是三个都表演软骨功吗？不。哦。就另外一个是跳 shake and be。然后另外一个呢？然后另外一个他就说他不要了。哦，怯场。你这练功练多久了？两年。两年就这样子。两年可以这样。你平常是睡在抽屉里面是不是？小叮当啊，没有啊，就是他练两年就这么厉害，他平常不是从小就睡在抽屉他的呢。兰坡老师，您的想象力真是惊人呐！但我想有床还是会睡在床铺上面呐，不然早就被告女儿了。现在呢，已经所有的同仁表演完毕，到底谁可以进来黑社会呢？要讨论一下了，来。今天这些参赛者到底谁能突破重围，进入外黑社会，成为新的黑社会美名呢？就来了，都没有意见了吗？今天这么多的同学当中呢，先讲一下，有四位，是没错，四位有四位雀屏中选，我们要在公布的同时呢，也要颁发我们的制服，没得制服。阿坎一直在看你的后脑勺，哎，你这样子侮辱我，你侮辱我，你看我后脑勺干嘛？小的不敢，是个小的不敢，而且你们穿情侣装，哇！可是我的配件比他炫。我们现在宣布的第一位入选的同学，谁？你会觉得我太高亢了一点吗？谁？恭喜！奈子，耶！恭喜奈子，先颁发制服一套。哎，来签名，签名。入学的公约，这个代表你入学以后要照我们的规定走。对，签奈子，不得做出违反善良风俗的事情，不得出入不正当场所等等。来，奈子到前面来。先讲一下为什么他可以入选。我觉得啊，其实奈子在甄选会的时候，在装镜的时候，其实我看到他的时候，其实有令人惊艳的感觉。我刚刚前面其实有讲到，就是我觉得他跳舞有生命力。而且我觉得他懂得怎么适时的在掌控跟镜头之间，他哭了，你是要哭吗？感动，感动！哎呀，哇，你应该很坚强的，你应该是很坚强的耶。继续，好，就是我觉得他表情十足，而且我觉得我之前在黑社会，其实我有讲过，不管是唱歌也好，不管是跳舞也好。